位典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。那在后学开始导读之前，请各位前贤把麦克风关成静音，感恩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而彼业。若将妄语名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论绝了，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牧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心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闻离诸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喜，行现不难。水中捉月，真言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从是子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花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乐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轻，而表无生此忍力。宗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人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助然惹，曾迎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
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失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。势力尽，剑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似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等本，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迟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空无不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如爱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惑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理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减阵法雷即伐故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蹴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北逆更无杂，腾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赞。体若虚空悟雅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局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可得中只猛得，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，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地宗旨，明明佛赤曹溪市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慈兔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？真不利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缄默法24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施止住。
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吼儿纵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直须争。不是山深逞人卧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荣誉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陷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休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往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实践。直至违越施功，根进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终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谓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银沙，玻璃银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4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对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木。就连圣教徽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。浑圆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乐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
用心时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兵，搭救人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乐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诵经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婷，姓女王佩仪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曹大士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曹大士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智所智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后学学。